前打翻饮料感觉好像都是小事，可是现在一打翻饮料就会觉得干好想揍人哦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你们打翻饮料会这样吗？还是要去看心理医生呢？还是等吉林爷爷教我好了。吉林爷爷现在看起来还在忙啊，还先打个一两把火爆帝国。现在打司机越来越火爆了，干越来越多这种白痴。不知道还是我的耐性在削弱。我以前觉得弯弯啊、简体字很多白痴，但我现在发现他妈的那些妈的那种打英文的也他妈有够低的。啊，今天有没有什么好聊的？先聊聊天好了。我刚刚打翻了饮料，我现在心情很差，想找个人喷一下。我如果不先找个什么影片爽一下，可能等一下被喷的就是游戏里面的人。我要先恢复一下冷静。刚刚打翻饮料，我自己打翻饮料，可是我自己心情很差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得了什么病的感觉。老哥好了啦，一杯饮料哎、欸，不要那么燥，赶紧打开外送点一杯。不是、啊、我不知道、欸、我不知道你们现在可能还不会这样。我不知道我现在对于一些，就是我对于一些那种做错事的容忍度很低、欸、就是我比如说我这杯在喝的饮料，然后我打翻了，其实也就擦一擦就好了，你知道吗？可我的心情会瞬间非常的低沉，就是很想去楼下找一个老头打一顿的那种心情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完全不想处理婴儿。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是不是有心理疾病啊？不，就是我自己打翻的，就是跟别人完全没关系哦。然后明明就清醒就好，可是我就很想下去楼下找人揍一顿。这是反社会人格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其实也不太了解什么是反社会人格。小孩就是这样，打翻东西就在旁边哭闹，不知道我也不会哭闹哎，但是我就想要找一个人揍一顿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某杰。主播，那楼下的人因为被你无缘故揍一顿，跑去找下一个人揍怎么办？不是啦，我又不是真的去揍他，我是说我现在打翻饮料的心情会变成这样子，不知道是什么问题，还是要去看心理医生呢？还是其实大家都会这样？你们打翻饮料会这样吗？就我以前打翻饮料感觉好像都是小事，可是现在一打翻饮料就会觉得干好想揍人哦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明明也没怎么样，就是会有一个情绪是想要揍人。这控制不了吗？没，控制不了我就上街揍人啊，你白痴哦！啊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情绪还是控制得住，可是会有一种很奇怪以前没有的情绪啊，就以前就觉得打翻饮料是打翻饮料，不会怎么样。会先说干，然后我刚刚就说啊，干你个臭鸡巴嘞！然后讲超大声的，就这样，然后就很想下去揍人了。然后我老婆进来看到我打翻饮料，就开始说没什么、啊、没什么、啊，然后开始拿毛巾帮我擦。然后我打翻的饮料，可是我完全不想碰。然后我只想下楼去揍人。不是啦，我现在也不知道这是什么情况啊。就是我会需要一段时间恢复我的情绪，让我自己冷静一点，你知道吗？就很奇怪，那种情绪来得非常的莫名，就是忽然之间打翻了饮料。然后忽然之间就有一股无名火窜上我的心头，好老婆，因为我也是会发火的那个，然后都是我老公处理，没有，就是如果是我老婆打翻东西，我去帮她处理，我不会有负面情绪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很奇怪的点啊，就是这件事在你的心中明明就是一件小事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自己打翻饮料的时候就很奇怪。就自己打翻饮料的时候，好像觉得，我不知道是怎样的想法，可能是觉得说，干都他妈三十几快四十岁了，还可以打翻饮料，是不是低能儿还是怎样的？我不知道。你就是长期压力大，无处宣泄，这时候应该报名我们暗黑刚哥暗黑团抒发一下。没有啊，我礼拜一开台的时候，我记得我礼拜一开台的时候，我才在火爆帝国里面操了别人一顿呢、啊。干你娘啊！我操你妈逼啊！这是不是也这样想？我记得杰的新闻好像是说什么被女同学拒绝，是不是淘汰？这样看起来跟我的情况蛮像的，就是他被女同学拒绝，然后他也不去报复那个女同学，然后跑去妈的捷运列车上报复随机女人。
可能睾固酮变得更低了，睾酮低心理层面也会不好。洞子哥可以去医院测一下，真的假的？一杯饮料可以引爆张家的血迹限界触发了吗？我也不知道哎、欸。现在感觉有点像那个，有点像了，真的。以前觉得那个只是那个火影忍者里面的故事，现在开始感觉越来越像了，好像真的有血迹限界这么回事、欸。不是，你看莫名其妙的会发怒，好怪哦、喔，不知道是发生了什么奇怪的事情。哎，动漫先沈大佬说朱立伦找柯文哲合作是吴三桂引清兵入关，木马屠城，你怎么看？干你他妈的亚洲洞粉！我跟你讲，你他妈下次再给我打这两个名字，我直接把你 ban 掉！我跟你讲，妈，你再给我打什么沈大佬，再给我打什么他妈的郭博士，老子直接送你回老家！我跟你讲，操你妈个鸡巴的嘞！不是你那个做效果的白痴干嘛、啊？还引清吴三桂引清兵入关嘞，靠腰嘞！妈的，讲的好像你不找柯文哲合作会赢一样，可以的啦。他滴滴嘻嘻耶，不爽就跟他妈的去跟朱立伦还有他妈侯友宜抱同一车，好不好？他们两个滚出国民党，然后你滚出他妈的政治圈，那省得看他妈一个老人在那边画喉兰，吵死了，真的。他妈的，你以为他妈的朱立伦？不用不找柯文哲合作会赢，他会找柯文哲合作。但你当朱立伦他妈智障是不是？你安当侯友宜那个他妈不会社交的白痴会想找人家合作？他要是自己能赢，他会需要找人家合作？妈的，干是没脑袋啊！他脑袋被他妈狗吃掉了是不是？怎么可以那么蠢啊？他讲一些他妈鸡巴话，还他妈的引经据典呢，他妈引清兵入关呢？那乖乖去把于天家的他妈的那个，去把于天家的那个楼梯打扫干净好不好？都已经是个扫楼梯的咖了，还在那边他妈一直靠腰靠北靠路的，操！哎，洞博士，我们郭博士是耶鲁毕业的、欸，你不要讲的他好像一无是处，好不好？好啦，你要这样讲也是啦，我觉得啦，郭博士讲的至少比他妈的沈大佬好啊。好啦，不然放宽你一个条件好不好？让你讲一下郭博士好不好？啊，你再讲沈大佬就直接ban掉 ，OK？ 这样可以吧？阿月主播五条悟复活了，直接一发虚实，把大爷射了，超爽。好了啦。挑衅。紫。头在。主播玩万龙有什么心得能分享吗？万龙的心得就是这个耐性训练班呐、啊。你看，像我就忍不住开始按加速，就开始喷钱了。像我现在已经超车，我现在已经超车那个啦，超车实况组群啦。看我已经超车西门啦，第一天我才五十几万，西门已经170啦。现在我已经超车西门了。歪飞、微微、美心、乔西、蝴蝶儿，全部打趴。现在是阿法啦，最后一车。看一下我们阿蛋哥，哎、欸，蛋哥也被我虐杀了。主将，你哪时候要超过你？等我忍不住的时候啊！我现在已经快忍不住了，那加速已经越来越少了。洞哥可以讨论政治吗？可以啊，可是你要先。拿一些比较新颖的东西出来讨论啊，不是啊？啊，你如果又要问什么？哎、欸，你怎么看蓝白河什么的？不是，那我已经，我真的啦，你问我聊天室的观众，不要说我自己讲的蓝白河这个东西，基本上我们已经讨论到烂掉了，真的，我只能跟你讲，蓝白河已经讨论到烂掉了，那个等级已经是烂掉的等级啊，所以我的观众都是死人，是不是？看完就走。鼻涕大师国栋张伟航分析报告，我靠，我的是不是都机器人？也不按赞，也不评论，你走，按个赞都不会。难道是因为 PewDiePie 帅哥吗？点赞数7%，国外人都帮我点赞，那你这类型帮我点赞，都机器人哦。